大家好，今天是9月15号，现在是下午3点。我们来关注一下台风13号的消息。它现在位于东海海域，目前强度依然很强，正在以西北西方向移动。预计明天上午，它将登陆中国大陆，可能直接袭击上海地区。台风中心附近最大风力达到40米每秒，阵风可达55米每秒，因此要格外注意高波和海浪的影响。即使台风过后，雨风减弱了，但海上的影响可能会持续一段时间。由于台风强度较强，预计除了奄美和冲绳之外，九州东海侧也会受到高波的影响。冲绳本岛、奄美地区、种子岛、乌鸠岛等地预计将出现2到3米高的波浪，并伴有巨浪。建议大家暂时不要进行海钓等海上活动，即使天气晴朗，也要注意安全。西日本太平洋沿岸受到台风带来的东南风的影响，湿润的空气持续涌入，虽然不会出现强降雨，但今天雨云的活动频率会比昨天高一些。预计今天下午雨势会逐渐减弱，明天早上台风的雨云将开始覆盖中国大陆东海沿岸，预计上海地区将在中午左右迎来强降雨。由于台风强度很大，并且会直击上海，预计将出现狂风暴雨，影响不可小觑。总之，大家一定要及时关注台风最新信息，做好防风防雨准备，注意安全，祝平安。喜欢本视频的小伙伴，记得点赞关注，并开启小铃铛提醒，不错过任何精彩内容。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与大家一起分享您的想法。谢谢大家。